一定得叫雄安新区。你知道古代啊，很多古代的地名，那命名的人啊，给他起名字的人都是有极大学问的人啊，这些人起出来的这个名字一定是有学问的，不像后来有些地方的名啊，在听着都是一听就没文化，就完全是老乡叫随口叫出来的地名。这个雄县啊，在春秋时期呢，属于燕国的地域，燕国就是跟北京有关嘛，所以当时雄县呢就跟北京它就有了地缘关系，它有一种地缘血脉关系。为什么今天把雄安新区提出来？它跟北京有血缘啊。那么之后的时间啊，这2000年的时间里呢，这雄县就被来回来去的改名啊。那历史上的雄县呢，跟河间、跟这个涿郡、易县都有一些远亲关系，我们就不一一梳理了。但它和这些这个相联系的这些地域呢，时间长短不一，关系呢都不是那么近。雄县啊，它跟北京啊这个关系比较近的时期就是五代啊。五代呢它属涿州，那跟北京就基本上相关了。那么它这个名字什么时候出现的呢？是在后周时期啊，五代十国后周时期，这个柴世宗啊，柴世宗呢亲征伐辽，收复瓦桥关的时候呢，就置了这个雄州。我们过去的这个名字啊，我们过去的名字呢都以州郡啊为主。这个州我们今天大家知道比较多的啊，你比如福建的福州啊，江苏的苏州啊，这个这个包括江苏的扬州啊，州这个名字呢都比较古老啊。雄县原来就叫雄州啊，这是五代十国时期。那么柴世宗呢，这个即位以后呢，一方面啊，他把这个改革啊，这个引向深入啊，在政治啊、经济啊、军事等方面呢，进行了一系列的新政，进一步打击了这个汉夫武将的势力，他增强国力嘛。你们都知道啊，五代十国时期啊，武将他们占上风，因为这个天下都是打下来的。我们只要一看到中国四分五裂的时候，一定是群雄这个四起争雄的时刻。所以他为了加强中央政权的一个统治呢，为后周的政权呢这个创造一些条件，这个条件呢就是要抗击辽军，使战争呢这个能够取得胜利。那么柴世宗啊，在另一方面呢，他要加大力度啊，制定了收复北方失地，因为这个北方失地被辽军攻占的越来越多嘛，所以在显德六年啊，这是公元99年啊，春天，柴世宗啊，为了收复幽云十六州啊，解除辽对中原地区的威胁，开始了大规模的北伐。那么，当时收复了辽军占据的20多年的三州三关啊，最后就是这个瓦桥关啊，置了雄霸二州，现在的霸州就叫霸县啊。从此，雄州呢就成了宋朝北方的边境城市啊，这个很重要啊，你们要记住边境城市。那么，成为了它连通宋辽两国的交通要道。我们过去啊，宋大宋和大辽这个界限就在这个位置上。那么你成为边界的时候，很重要的一点呢，就是你要捍卫中原的一个战场。这个地方边境老要打仗嘛，过去打仗比今天随便啊，今天打仗两国要宣战且嚷嚷呢，且不动手呢，过去说动手就动手。所以边境地区啊，过去老说有边患，就这个意思。那么雄州这个地方呢，它就肩负了一个守卫国家边关的一个重任啊。这个持续了多少时间呢？持续了近200年。如果啊，当时辽，我们假设，这假设一般历史不能假设，咱先假设一试试啊，就是辽跟宋如果死磕呢，也许啊，就未必能够怎么样，也许辽能大胜一块，也可能宋就跟他磕赢了，这事儿说不清楚，俩人摔跤啊，当势均力敌的时候，说不定谁输谁赢啊。你拿上奥运会的一冠军和亚军之间，其实都是一个天时地利人和的事儿。辽呢，他由于是一个渔猎民族啊，他是游牧民族的一支，他进入农耕民族的领地啊，你看一到河北这地方已经基本上都进入了这个农耕民族的这个领地的时候呢，他有点整体不适应。过去不管是辽还是金还是元，
他南征的时候他都有这问题啊，不适应。这种不适应呢，就是跟我年轻的时候啊，现在好像社会不那么觉得，因为现在的社会呢整体的差异性不太大。过去我年轻的时候在出版社有时候有些出版社的人来点家属，比如他的爹妈给接来啊，或者亲戚来到城市啊，都住不下来，住不住，住上一礼拜半个月就急着要回家，不管家里有多穷多受罪他都愿意回家。为什么呢？他不适应这城市。那过去像辽金元这样的游牧民族啊，尤其辽金这种依水草而居的民族呢，一进入您这城市都旱得要死哈，日子过得不舒心。所以呢，这个北方的游牧民族向南死磕的时候啊，都有这个问题，要解决这个问题。那么宋初的时候，与辽国常年征战，两国呢长期的对立啊，因为双方的属性不同啊，一个是渔猎民族，一个是农耕民族，它从根上两方就很难融合，所以就长期的形成这种这个对立的这个局面。这个局面啊一直持续对双方都不好。到了辽景宗啊，辽景宗死了以后呢，圣宗继位，他是少主啊，12岁啊，是毕竟是小孩啊，所以他母亲啊萧太后就执政。你知道这个常年的打仗啊，这个国家都是武将得势，武将得势的危险是什么呢？就是他随时可能谋反，尤其这孤儿寡母啊，这个对辽史一看就不利怎么办呢？就要想办法停止战争，让武将的地位下降。那么停止战争用什么方法才能停止战争呢？就必须先发动战争。那么萧太后呢就带着这个啊，这孤儿寡母啊，就带着这个少主就开始打仗。这打到什么时候呢？宋景德元年啊，我们老说景德镇，景德镇是吧？景德元年是1004年啊，到现在1000多年了啊。景德元年秋，萧太后呢与辽圣宗啊，就带着他这个少主啊，就率辽国大军南下亲征。哎，我们要注意啊。我们今天一说这雄县这地方，连北京这都顶北边了啊！可是对辽国来说，这是南边啊，这是锦南边。那宋真宗呢，就有点惊慌失措啊，就是真宗呢也比较怂啊，他不是他的上两代人啊，他的祖宗们都比他横，都能打仗。到他这儿呢，一般情况下啊，这个几代人过去，后面的人都比前代人怂。这一怂呢，他旁边就有两个大臣呢就劝他，一个是次相啊，王清若就说呢，咱呢打不过没关系啊，打不过咱就溜啊，打得过就打，打不过咱就溜，溜哪儿去呢？咱溜金陵啊，就是今天的南京。那么陈尧叟呢啊，他是同知枢密院事啊，这人这主意就更大，说咱呢往南京跑都近了，咱索性一股脑咱跑成都去吧，咱跑西南去。咱要跑到成都呢，真就是啊，这个一了百了，咱就在那儿做咱的皇上。嗯，他选的地方啊，这些人选的地方都有私心。为什么呢？这金陵呢是王清若的老家，这个成都呢是陈尧叟的老家。那么两个人都希望皇上啊能答应他们的请求，直接回他们老家。那只要是回到他们老家，他一定是作威作福。这时候只有我们都知道的寇准，寇老心啊，宰相寇准兼请北上亲征。我们当时啊，这个宋朝呢在南边，所以寇准要求北上亲征。那么这亲征呢，你说这亲征是这意思啊，宰相率部队往前征呢，就跟皇上说您得跟着，您不跟着不行。你知道御驾亲征在中国的古代社会是一个不能算是一个常态，也是经常出现的一个现象。皇上一旦出征，那就是为国家，就得把那脑袋别在裤腰带上啊。所以在寇准的这个主张下，皇上尽管满心余力啊，但是也同意北上亲征。所以就到了今天的啊，就是澶州啊，就是现在的濮阳市啊，河南濮阳市，在寇准的反复说服下啊，这皇上呢就穿上了啊，把自个儿这龙袍穿上，登上北城门楼。这宋军一看皇上来了啊，这皇上登上城楼了，这气势大呀，
所以大家就三呼万岁啊，皇上呢就借机啊，就这么就这个意思，以示督战。皇上去了管用不管用？太管用了，啊，千军之将领啊登上城楼，那所有的将士啊都拼了，所以呢就看到了这个城楼上的黄龙旗，想皇上都来了，皇上都不惜自己的性命啊，所以士气呢就得到了极大的鼓舞。这一仗啊，宋军打赢啊，皇上去了有好处吧，打赢了，打赢了以后呢，这事儿就好办啊，打赢这一战啊，双方就有机会坐下来谈，这个谈叫和议，因为双方都有意愿使战争的一个状态啊停下来，所以这个谈判相对来说呢都比较容易，因为常年的这个征战，你像五代十国打了50多年啊，就唐末以后啊打了50多年，这个好容易到了这个宋代啊，平定天下，跟辽直接发生冲突，那一打仗大家心里就不安。我们今天生长在一个和平时代，真的不知道和平有多么多么重要。对于战争年代的时候，和平是最重要的。萧太后有一个最著名的战将啊，叫萧达凛呢，就是不幸受这个被这个弩机给射死啊。射死以后呢，萧太后就痛哭不已。他为之呢，辍朝5日，就是就按照我们现在的话叫放假了，大家就是纪念哀思。所以这个辽军的士气呢就大挫。你想那边赢了，这边死一战将，然后大家都在那哭丧啊，所以怎么办呢？就只好啊，就是请求和议。当时有战败降辽的旧臣王继忠呢，向宋真宗呢就密奏，什么意思呢？请求和议，就是咱俩别打了，咱双方能不能坐下来谈？这时候条件就成熟了，因为双方都有心和解啊。你们知道啊，打架啊，咱们别说战争，俩人打架的时候都不说话的时候，你们就甭想这打架能停下来。只要双方一开骂，你知道就准备下台阶了啊！你骂说你当年怎么着，你当年怎么着，这时候就不太想打了。只要这嘴巴一说对方的弱点的时候，双方就可以和谈了。那么剩下的事儿无非就是讨价还价。早先啊，这辽国啊，契丹呢要求宋朝呢归还被周世宗夺走的这个瓦桥关之南的这个领地。那么真宗呢？这个赵恒啊，贪图这个安逸啊，生怕失去和议的机会呢，又不愿意啊割地求和啊，因为割地啊，在历史上任何朝代，你把地割出去了啊，让给别人，那就遭后人唾骂，所以就派了一个重臣啊，叫曹利用，他一定是巧舌如簧的人啊，他是个使臣嘛，他负责去谈判。说你议和的时候，只要不割地啊，咱就讲和。讲和无非他就是索取百万钱财，咱可以答应他呀。咱拿钱换呢，不能拿土地换和平，咱得拿钱换和平。那曹利用这使臣出去得问呢，说这钱到底多少呢？皇上就说呢，说如果事不得已的时候，百万都可以，花百万钱都可以。寇准一听就急了，就把曹利用按着叫过去，就说呢。说皇上虽然说了百万啊可以，但是我告诉你，如果超过30万，我就砍了你的脑袋，啊！说在这个问题上不跟他商量，最多30万块钱，要不然咱就打。嗯。那么在这个问题上呢，契丹呢求和心切啊，也不敢狮子大开口。这时候几经讨价还价，曹利用呢就把这事儿谈成了，双方达成了宋朝每年给契丹啊给辽国。30万，这个银绢啊，30万。这曹利用就觉得自个儿很光荣的完成了任务啊，然后兴冲冲回来就交旨。请见时候呢，皇上正在吃饭啊，吃饭侍者就问曹利用说：“给了契丹多少银两啊？”今儿皇上在里头吃饭呢，曹利用是不能说话啊，皇上吃饭你瞎嚷嚷，惊了驾怎么办呢？所以只好弄3个手指头搁在额头上啊，表示30万两。你知道啊，我现在想不出来这三个手指头搁
头上是怎么割啊？是这么割呢，还是这么割呢，还是这么割呢？啊，这么割，现在都是兴这么割啊。这侍者呢，一看他割仨手指头呢，以为是300万两。真宗得知后大惊，说太多了，太多了，便马上召见曹利用，亲自盘问。曹利用回答说，不是300万，是30万呢。皇上一听就高了兴了，说才30万块钱，你很会办事嘛，很会办事。然后就重奖曹利用。曹利用实际上是在这个寇准的严厉要求下不辱使命的，达下了如下合约啊。第一条就是啊，辽宋为兄弟之国，辽圣宋年幼，称宋真宗为兄啊，因为他才十几岁嘛。那么后世呢，仍以是以尺，以尺就是以年龄而论啊。第二条呢，以白沟河为国界。这白沟啊很有意思啊，白沟为什么贸易发达，跟这会儿有直接关系。双方撤兵啊，辽归还宋的这个荧墨二州啊，这两个位置我归还给你，以后凡是越界的啊，各种罪犯啊，不得在此停匿，就双方可以遣返。两朝沿这个沿边城池呢，一切如常。什么意思呢？咱就这样了，画条线，咱俩这不是咱俩修好了吗？也不得去筑城墙，你一筑城墙就是警觉我，防止我边犯，对不对？所以就画一条界，咱一切跟平常日子一样过，大家知道了。那么白沟河啊，它是唐代以前就形成了这条河，它是发源于太行山，途经山西、河北张家口、保定，最后流入白洋淀。白洋淀的水就是从这儿来的。当时这个岳飞传里说的泥马渡康王说的就是这位置。第三条呢，是宋呢每年向辽提供啊驻军旅之费啊，这个一定要师出有名，有个名目，不能说我每年给你多少钱，没有名目不行。银10万两，绢20万匹。总共是30万两，至雄州啊，就是今天的河北雄县交割，在这个位置啊，这个雄县最有名的就是这事儿了。第四条就是双方在边境设置榷场，开展互市贸易。这榷场我们以前讲过啊，什么叫榷场？就是商场。商场和榷场是一个意思，就是我们过去老说商榷嘛，这个问题可以商榷啊，就这个意思。商品的意思，最初的本意是互相商量着定下一个价格，榷场也是这个意思，互相商榷着定下一个价格。商品是可以商量的，不是说你是金口不开，开口不改啊，你说多少钱就多少钱，不是，你说这绢多少钱一匹，我可以跟你商量，所以这就叫榷场。那么实际上在宋太祖时期呢，宋辽之间呢只有民间的互市贸易，到了太宗、真宗时呢，先后设立了机构专门管理，准许在指定地点交易，遇战争那肯定就废了。那澶渊之盟签订的第二年就是1005年啊，在雄州啊，就是今天的雄县，霸州就是今天的霸县，安肃郡就是今天的河北徐水，广信郡就徐水县城往西啊，大概是25里地啊，是绥城县，在这四个地方这个设置了交易场所，这是国家设置的啊，称之为河北四榷场，与辽进行贸易。那么宋代呢，它输出的是什么呢？主要就是香料啊，名贵产品有犀角象牙呀，犀角象牙现在可不许交易啊，有茶叶呀、绢帛呀、瓷器呀、漆器、谷米，就一听就是汉族人啊能够生产的这东西。那辽国人以什么呢？他以银钱向他购买或者出口呢？骆驼呀、马呀、羊啊、皮毛啊，啊，人家打猎啊有皮毛啊，皮毛在古代很值钱的。但是宋辽的和平呢，持续了多少呢？持续了百年，一直到辽亡。你想想啊，辽国将近200年的寿数啊，最后这100年挺安定的，每年有这兄弟啊给钱，他也懒得往南逼近啊，到南方呢，往南越走，生活就越不习惯。当时宋朝廷啊，很在乎一个字眼，就叫岁币还是岁贡，啊，岁币，啊，钱币的币，岁贡呢，上贡。这个岁币和岁贡有明显区别，区别是什么呢？就是岁币是兄弟之间的事儿，岁贡可是父子之间的事儿。岁贡有屈辱之含义，所以一直强调我给你钱叫岁币，是兄弟支持你，我弟弟给哥哥钱。但要是岁贡呢，等于儿子给爹钱，
所以这个岁贡呢是断然不行的。那么到了洪武七年的时候呢，朱元璋了，那肯定是朱元璋下令了，雄州呢就降为了雄县，属保定府。到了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以后呢，雄县就改属保定专区啊，中间又有一些小的这个拆分啊合并，最后到了1994年呢，雄县呢跟保定地区呢就合并，保持到今天这个地位。那么雄县很有意思啊，雄县人为什么愿意出去做生意呢？雄县由于有这个榷场这个传统，所以雄县人就特别爱做生意。他什么生意都做，他做什么生意我都不知道，我唯独知道他做一个生意呢，就是倒腾古董。这倒腾古董不是偶然的啊，倒腾生意啊，我们小时候叫投机倒把，还有投机倒把罪呢。那么文革期间啊，北京所有的公家的收购古董的地方的基本上是靠雄县人来送古董，雄县人呢就有这个啊，就有这个传统。我怎么知道有这传统呢？因为我喜欢古董早，我这特早就喜欢这事儿。那时候最初喜欢买的少看的多啊，这是一条很重要的经验。你要开始喜欢古董，一定尊重我这个经验啊，就是先看后买，不要急于买，一买就上当。我那时候买还不上当呢，但可能买贵了。那时候北京有好几个收购点，北京收购点呢基本上都在东城啊，比如东单有个位置啊，这个王府井的八面槽有个位置。我住的地方离王府井八面槽不是太远，骑着自行车大概有个十几二十分钟就到了啊，那时候都骑自行车，没事呢就蹬着车子啊往那边去。这个八面槽的这个收购点呢，这个队伍是往北排的，最远啊他能排出二里地去，所以他一排队呢就比较壮观。因为那时候人排队啊，他不是人排队，他是人推着自行车排队，这自行车上全是大古董瓶子，都是大个的，这么大个，60公分啊，号称300件。能捆多少呢？我印象中啊，最多的人这一自行车能捆20个瓶子。这个捆瓶子是个技术，他把它捆在自行车，全裸捆着，没有包装，然后怎么捆着？还捆得严严实实的，然后这个骑着车到北京来，排着队准备卖。这瓶子是这样啊，当年收购那是我亲眼所见啊，只有国家收购，这个个人不能收购，个人收购视为违法。国家收购定价是公开的，怎么定价呢？瓶子不论年代，不论大小，小的他不收，他基本上都要这大胆瓶，都这么大的啊，这么粗，60公分，8块钱一个，还得成对的啊，单个的卖不上钱去，人家不爱要。那么每天收多少呢？每天一开门，门口准有人�喊说：“今儿收300对啊！”就嚷嚷，一嚷嚷你不就听见了吗？那今天那队排的眼看不到头，你如果赶上第301对，您就倒霉，您就在那溜溜的再排一天。这排这一天，那你就甭管是冬天你就忍着寒冷，夏天你就忍着酷热，忍着蚊子咬，你得再排一天。第二天你排第一个，你排第一个你也不多卖钱，就是不论好坏，只要是完整的，8块钱一只，16块钱一对啊。那时候我就去看，也不懂，跟着看啊，就一个一个看，每个都不一样。这东西好看，就是每个都不一样。你看的时候你就琢磨啊，有画花卉的，画这个走兽的，画人物的，画山水的，什么都有啊。我印象中啊，最多的就是那个豆青釉的青花啊，最多的就是这种东西。那么农民把这东西捆在车上，到那儿一看，一点说没错，卸下来吧，哗哗哗卸下来就收了。收完了以后呢，国家就收购了。国家收购以后啊，你知道这东西300对好多呀，得装一卡车呀，开始装车。你们是没见过瓷器装车啊，瓷器装车和瓷器码放啊，在过去是真的不当事儿。不像今天，哎呦，紧着护着包着，把你们家棉被都拿出来包着这瓶子，那时候没这事儿啊。我看那瓷器怎么码放卸车的时候啊，车上拿一个，这手抠头，这手抠尾啊，肉就扔出去了。扔多远呢？
那想想啊，扔个十米八米不敢说，他们七八米总有啊，唰就扔出去，这边唰一接往地上一放，再一接一放，再一接一放啊，就是躺着马，马完一层，啊，骑着再马一层，再马一层就马城墙了。如果一下没接住，啪啦就退了，退了没人心疼啊，没人心疼，再接着来，夸夸夸。当时我就纳闷呢，我说这打碎了怎么不心疼啊？你这人跟我说一句，说你不懂，打碎了可能还多卖钱。哎，我当时就不明白这事儿，我说这打碎了怎么能多卖钱呢？后来我才发现啊，北京当时卖外国人的商店叫友谊商店，我们讲过。友谊商店的一层，整个一层都是卖这个碎瓷片镶制的首饰盒，用银镶制啊，打开以后里头有一镜子，这一盒上面一块瓷片，这瓷片全是当年摔碎的，所以就拿这个碎瓷片去镶制这首饰盒。这首饰盒当年卖的很贵，一个首饰盒卖个几百块钱，卖老外，老外哪懂啊，哪知道这东西怎么来的，所以卖的很贵啊，所以打碎了可能多卖钱，整瓶子有时候还卖不上去。我那时候看到打碎了的这个瓷片啊，堆得有多高呢？两层楼那么高啊！一次在一个院子里看见三大堆，你自己想啊，瓷片要堆成两层楼那么高，它得有底面积啊，跟山似的，跟窝头状的山似的，三大堆全是那么打碎的。那时候这种收购呢，我就跟着看呢，看看看，有时候真看到喜欢了，就跟人商量说，哎，您这对排着，今儿还不定卖得了，卖不了呢。说能不能，哎，这卖我。那老乡就说，哎，你给多少钱？我说我给10块钱，我比他多给。一说这多给这2块钱，他立马掉头就跟我走了，跟我到家，一直到家卸下来。我当时就尤其对他们这纱绳技术啊，什么叫纱绳啊？过去说这绳啊，你比如你胳膊上弄一个绳，你使劲一勒，它纱的肉里去了。就系得紧，这瓷器没弹性啊，你系上它以后啊，你勒紧了它，它只要一颠了它就松，咱都不会系，人家就会系，系得倍儿紧，怎么都不会松啊。